大家好，欢迎来到 Math 学院。在之前的课程中，我们已经学过了我们的 PRP 基础部分。那从这节课开始呢，我们来接触一下我们的数据库。那首先呢，来看一下我们的学习内容。在学习数据库之前呢，我们需要对一些概念来进行一个简单的了解，也就是我们所说的术语。那其实说到数据库呢，我们每个人每天都在用。那举个简单的例子。大家现在都有手机，对吧？手机中都有我们的通讯录，那通讯录干嘛的呢？是不是就来保存一些我们联系人的信息呀？对吧？你像存一个张三，存了姓名、他的电话，包括公司地址等等。那其实呢，这个通讯录呢，就是一个数据库。那显而易见，我们的数据库呢，它的作用干嘛的？对，保存数据的一个仓库。那也可以看到，数据库 （database）。它就是存储数据的一个仓库，它是为了方便数据的存储和管理，将数据呢是按照特定的规律来存储在我们的磁盘上。那也可以通过我们的数据库管理系统，有效的组织和管理存储在我们数据库中的一个数据。那这就是我们数据库的作用。那什么又是数据库系统呢？那数据库系统和数据库不是一个概念。那数据库系统 DBS（Database System）。它比我们的数据库要大很多，它是由数据库、数据库管理系统和应用开发工具构成的。那第三个，那什么又是我们的数据库管理系统呢？那数据库管理系统简称 DBMS（Database System Management System），它是用来定义数据、管理和维护数据的一个软件儿，它就是一个软件儿，对吧？它也是我们数据库系统中的一种重要的组成部分。那现在像比较常见的一些数据库系统，像我们的甲骨文的 Oracle 数据库，像 IBM 的 DB2，包括微软的 SQL Server Access，以及我们像比较开源的、比较好用的 PG SQL，包括我们的 MySQL 数据库。那现在我们在介绍 PRP 的时候也说过，它的黄金搭档我们选择的是什么数据库？对，LAMP MySQL 数据库。那接下来我们简单来了解一下我们的 MySQL 数据库。那 MySQL 数据库呢，也是一个开放源代码的一个数据库，它是由我们的瑞典公司 MySQL AB 公司来开发的。那像国内啊，像比较大的一些网站，像新浪啊，包括我们的网易啊、淘宝啊，包括国外的像 Facebook 呀，也都在使用我们的 MySQL 数据库。那证明 MySQL 数据库是不是很强大呀？对。但为什么要选择我们 MySQL 数据库呢？有这么多数据库，它为什么不选择其他的呢？那接着来看一下 MySQL 有哪些特点或者优点。那首先看到 MySQL 呢是一款开放源代码的数据库，这也就是说任何人呢都可以来获取这个数据库的源代码，这也使得我们任何人呢都可以修改我们 MySQL 中的缺陷。那在这儿呢不得不提到一个人，那是谁呢？就是我们的。Richard Stallman，他的 GNU 工程和我们的 GPL 协议。那 Richard Stallman 呢，他提出了我们的 GNU 思想，Gnu is not a Unix 工程，它是一个自由软件的一个思想。那我们的 GNU 工程呢，也提出了 GPL，Gnu General Public License 这样的一个协议，许可协议。那这个工程的目的呢，就是为用户提供可以使用、可以自由使用的一个软件。那我们 MySQL 呢，也是作为这样一款自由的软件呢，就继承了我们这个 GNU 的思想，这也是保证了我们 MySQL 呢是一款可以自由使用的数据库。那第二个它的特性呢，就是 MySQL 的一个跨平台性，因为 MySQL 呢不仅仅可以在我们的 Windows 平台上使用，像我们的 Linux、包括 Unix、Mac、OS 这些操作系统上都可以用，这也是为什么选择我们的 MySQL 当做我们的数据库。第三个呢，开源免费。那接着呢，开源免费并不是说一点钱可以不用花，它花的比较少。因为呢，大家可能知道，像 Oracle 数据库，你想使用，你需要花钱买。而 MySQL 呢，它分为即使买也很便宜，因为它分为这个社区版本，还有一款是我们的企业版本。那接着，如果你想使用 MySQL 数据库呢，如果你想得到官方技术支持呢，你就需要付一点费，但是呢，价格很便宜。那最后呢，它的功能强大，而且使用方便，
因为 MySQL 呢也是一个真正的多用户、多线程的一个 SQL 数据库服务器，它是典型的一个 CS 结构实现的，它是由一个服务器守护程序 MySQLD，它和很多不同的客户程序来组成，而且呢，它这个速度比较快，健壮也比较易用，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要选择 MySQL 当做我们的数据库。那既然 MySQL 这么好用，我们肯定会来选择它。那在这儿呢，给大家讲解数据库的时候呢，我们使用的是 MySQL，给大家安装的是 MySQL 5.6的一个版本。那可能呢，现在正在研发 MySQL 6的版本，最新的是我们的 MySQL 5.6。在这儿呢，我们就不讲之前的版本，像5.5，其实5.5呢也比较好用，但是5.6中新增了一些特性，我们需要来了解一下。那首先，你想使用我们的 MySQL 数据库，需要先来进行一个简单的安装。那安装呢，又分为两种，一种是 Windows 下的，一种是 Linux 下的。那 Linux 下的呢，等我们讲完 Linux 之后，我们再来带着大家来安装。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 Windows 下的安装。在 Windows 下，我们主要可以通过两种形式，第一种就和我们安装一个小软件一样，一个二进制的分发版.msi 的一个安装文件。那第二种呢，还有一个免安装版，一个 CIP 的一个软件，我们选用第一种形式来进行安装。那在这儿呢，你想下载这个 MySQL 的安装包呢，可以到它的官网进行下载，地址也给大家放到这儿了。你可以看一下，在这儿呢是 MySQL 的官网，你可以到这儿来点下载。那我的电脑呢，我下载的是一个 x86 64位的一个 MSI 的一个安装包，你也可以根据你的系统来下载相应的就可以。在这儿呢，我会把这个 x86 的给大家发下去。那其他的同学呢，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来进行下载和安装即可。那安装的过程呢也比较简单，因为这个 MySQL 5.6呢和之前的版本不一样，它需要在线来安装，所以说呢我就不带着大家来安了，就和安一个软件一样，下一步下一步，有需要填写的时候你就填写一下就可以，按照它的要求来选择。那如果有安装不上的同学呢，在安装过程中如果遇到哪些问题呢，也可以再和我沟通。那接着再往下说到了 MySQL 5.6，它和5.5新增了哪些特性，我们需要简单的有个了解。其实在这儿呢，也给大家准备了这样一个MySQL 官网发布的这样一个新功能，5.6的一个新功能，这个呢也会给大家发下去，有兴趣的同学呢可以自己先来看一下。但看到的时候呢，可能有些你看不懂，对吧？像这个像它可扩展性呀，包括这就涉及到 MySQL 一些高级的东西了，包括基准测试啊这些东西，可能现在你不懂，包括这个 InnoDB 是什么呀，你可能也不懂。但等我们讲完这个数据库初级和高级部分之后，你再回过头来看这些东西，你就知道5.6有多么的强大了。好，那这个呢也会给大家一起发下去。那在这儿呢，也给大家列了这样一些新特性，我们可以一起简单的过一下。首先，第一个提高了我们的性能和扩展能力，它最多可以扩展48个 CPU，它这与 MySQL 5.5相比呢，性能提升了高达230%。那第二呢，也改进了我们的 InnoDB 存储引擎，提升了我们的事务的吞吐量和可用性。第三个也改进了我们的优化器，缩短了我们查询的一个执行时间。增强了诊断，以便更好的进行查询、调优和调试。第四呢，又改进了我们的复制，提高了我们的性能、可用性和数据的一个完整性。第五呢，也改进了我们的 Performance Scanner，提供了我们的更好的监测用户、公用程序、统计信息和监视。接着再往下，对 InnoDB 呢，也进行了一个 NoSQL 的一个访问。完全符合我们的 ACID 原则的一个快速建置的一个访问，提高了我们开发人员的一个灵活性。第五呢，第六个也增强了我们子查询的一个调试调优，通过优化我们的子查询，也能提高我们的执行效率。第七也强化了我们的 Optimizer Diagnostics 功能，它运用我们的 Explain 执行 Insert、Update，包括我们的 Delete 增删改。以及以 JSON 格式的输出，更好的一个可读性。第八也新增了一个 Index Condition Pushdown ICP 和我们的 Batch Key Access BKA 的一个功能，提升我们特定查询
提升特定查询也提升了高达280倍。第九呢，自我修复复制从集，新增了一个 global translation identifier and utilities 的一个检测和复原功能。那这些呢，可能大家就过一下就可以。等以后我们遇到哪些新增的，包括应用到的时候呢，再带着大家来一起看一下。第九，高效能的一个复制从集，通过我们的这个 multi-thread servers 并 log group commit and optimized row-based replication 提高复制能力高达5倍之多。最后呢，也增强了一个时间的延迟复制，防止我们主机计算机的一个作业失误啊，这样的一个新特性。在这儿呢，可能说这些这个理论性的东西呢，大家啊也记不住，对吧？没关系，先有一个简单的了解就可以。好，这是我们 MySQL 5.6这个版本的一个新特性。那既然说到了我们这个 MySQL 是一个数据库，那想管理我们的数据库呢，我们通过什么来管理呢？就通过我们的 SQL。那接着呢，我们需要对这个 SQL 也有一个简单的认识。首先，SQL Struct Query Language 结构化查询语言，简称 SQL。那我们数据库管理系统呢，就是通过我们的 SQL 语言来管理我们数据库中的数据。那接着看到，SQL 语言主要分为以下几部分。第一部分就是我们的 DDL（Data Definition Language），数据定义语言，主要用于定义我们的数据库、表、视图、索引和触发器等。那常用到的关键字呢，像 job、create、alter 这些语句，这样的一些关键字。在这个 SQL 语言中呢，它都是由一些简单易读的单词来组成，纯是英语。那这个没办法。那这个呢，只能靠大家多写，就把它记住了。那接着再往下，第二个 DML（Data Manipulation Language），它主要包括对数据的一个增删改，像 insert 插入数据、update 更新数据、delete 删除数据。那第三个也是我们最重要的 Data Query Language，数据检索语句或者是叫查询语句都可以。它是来从我们表中来获得数据的，确定数据怎样在我们的应用程序中来给出，用到的关键字呢，就是我们的 select 关键字来查询数据。那最后呢，还有 DCL（Data Control Language），数据控制语言，主要用于控制我们用户的一个访问权限，像我们的授权啊 grant 啊 revoke 回收权限、commit 提交、rollback 回滚等这样的一些语句组成的。那在这儿呢，再给大家提一点建议，如何学好我们的数据库？它就和我们学这些HTML 标记一样，它就是一些命令。那把这些命令记住之后呢，那你就会写这些 SQL 语句。而且呢，你把这些 SQL 语句学好了，不只针对于 MySQL 数据库可以用，像其他的像 Oracle 呀也可以，它的语法都是相通的，只可能不同的数据库稍微有不同的区别。所以说这一块呢，是大家的重点。那简单的第一节课呢，就带着大家来过了一下，了解一下什么叫数据库，以及我们 MySQL 数据库一些相关的知识。下来之后，大家第一需要到官网中把这个软件下载，下载之后呢，把它安装成功之后呢，我们才能一起来干活。第二呢，你也可以先简单的看一下，重点就是我们的重点就是这个 SQL。以后呢，我们就要围绕每一部分来进行一个讲解。好，那我们第一节课就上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